实我是很喜欢小孩啦，然后当然我觉得慢慢顺其自然，然后就是看后面，我觉得越多越好。啊？对，越多越好。想要几个？想要只要我太太答应我都可以了。他那个时候是说一个球队，我想说我考虑一下。对，那个橄榄球队，橄榄球队。